生不知何来，去无人知晓。你在孤独的路上前行了多久？那条路是宽是窄，是长是短，是你一个人启程一个人走完，还是半途中你走了岔路？孤单、孤独、孤立无援，你都做过哪些事情是比一个人吃火锅更孤单的事情？一、游戏也好，爱情也罢，一个人就是一个战队。二、求求你了，让孤单远离我吧，一个人的日子太艰难了。